这个鸟的使用功能，如果是别针哦，这个粘贴的，做粘贴的，或者是磁铁，后面是磁铁，这个就简易的，这个角就简单带过去就好了，就这样子，就一小块一小块的角，一小块这样粘上去，象征性的就好了，啊，一小块的角那样粘上去。那你如果是要拿来做手机袋，手机袋我们都会有印一个台湾的地图，还有鸟的名称。那你这个那个枝干就要做上去，还有这个脚爪，脚爪要做。如果是做成那个容器的，好，这个都是要有枝干，要完整的，还有脚爪，这样子才能表达这个作品的意思。皮肤色，皮肤色，嘴巴这边尖尖的，都是从嘴巴先做，然后身体。压粘住在白色的板子上，然后看看有没有粘住，有粘住再轻轻的拔起来，轻轻拔起来，有跑掉的话再赶快补回去。那这个多出来的修掉，没有修的话，你等它干了再用剪刀剪也可以。咖啡色的枝干。往前面的都细的，细的，然后后面比较粗。那你剪的时候，切的时候切斜斜的。这个丛树莺它是它尾巴短短的，它是短尾巴的，也是剪水滴形啊。不是尾巴啦，翅膀短短的。它的翅膀没有像一般的很多翅膀都很长很大，它短短的，所以它不太会飞，它叫短翅。它的绰号是短翅鸟。它的脚也是皮肤色的，可是它的尾巴很长哦。它翅膀不长，可是尾巴很长哦。粘住以后，再把这个多的剪掉了。
做脚最好是用比较硬一点的土做，才不会变形。因为这个剪了以后，你如果土太软哈，剪了以后都变形。你做的时候再把多余的剪掉，然后再整理一下。记得哦，等干了以后才能拔模子哦，不然鸟会变形哦。有时候为了照顾镜头，做的视线不是很好。就过一个晚上呢，它比较干了，就可以拿起来。那你用这种30度斜角的美工刀往外面推，推起来以后呢，你这个边边毛毛的哈，不干净的买这种double的剪刀把它修剪好。修剪好以后呢，再给它放木板翻过来，这样子放着让它干。擦颜色，我们就是准备18种颜色的亚克力颜料，然后你可以从那个 YouTube 上面的给它截图下来做参考，擦颜色的参考。还有这个一杯水，塑胶袋就是当调色盘用的，用完就丢掉。这个面纸吸水的。那这个笔呢，要这样细细的笔，很细的笔。然后准备几根牙签，要点那个白色的眼睛的那个白光，需要用牙签。我先用那个土黄色调咖啡色，先刷它的翅膀跟尾巴。很多鸟的颜色都翅膀跟尾巴的颜色是一致的，那头部也会稍微一样，然后身体它就不一样的颜色。那我调完了、擦完了以后呢，我发现这边还有剩下一些颜料，我就加了黑色进去，变成深咖啡色。那深咖啡色我就拿来补这个枝干，那上面再加强一下深一点颜色。它这个身体的上面再加强一下深咖啡色。让它有渐层的颜色出来这个都要刷进去。那枝干你顺便也补深咖啡色。我是把剩下的颜料，刚刚刷身体剩下的颜料，我加一点黑色，就是深咖啡色的。那这样子，刷一点水，让它进去，颜料跑进去。亚克力颜料很好用。这个拿起来刷才看得清楚啊！这个要拿起来刷。它脚爪也是可以淡淡的刷一点颜色，不要让它太白了，淡淡的刷一点这个的颜色。有刷过就感觉就比较舒服一点。那这个眼睛呢，黑色的，亚克力你要干的也蛮快的哦，你动作要快。这个眼睛黑色的嘛，然后它的嘴巴一点点黑，它的眼睛，然后这个翅膀呢，勾一些纹路出来。它的翅膀短短的，它不太会飞啊。黑色都是最后画的，因为它没办法改了。你要小心的画黑色，它大部分都是最尾端都是深色的，然后翅膀的尾端也是深色的。